好，兄弟们，现在是早上7点啊，咱们今天出发威海828公里，预计8个小时01分啊 ，Let's go！ 这是咱们近期啊第8趟跑威海了啊。这一趟呢，主要是去见证一下咱们紫电球场3代的2万只的下线仪式。然后还有一个呢，咱们新款钓竿啊，汉池 Max 的也第一批也生产出来了，咱们去抽检一下。还有一点最重要啊，咱们去威海必须要吃海鲜、看美女，哦耶！好，兄弟们，终于到威海了。咱们从早上开车一直开到了晚上啊，老马就是累了，哎呀，浑身疼啊。咱们再去探个店，哎，这种 SPA 啊，放松一下。Later。好，兄弟们，经过老马的一夜奋战啊，现在是精力充沛，咱们出发钓竿工厂 ，Let's go！ 好，兄弟们啊，咱们到工厂了啊。这个钓竿的第一步是什么？是卷制啊。你看，这些都是碳布，这就是碳布中的劳斯莱斯啊，东丽的布啊，当然也有国产的布，后边都国产的布啊。我看，我去，这么沉。这个经过裁布、垛布、贴布啊，这个是贴好的布，准备上那个模具啊卷制。好，卷制好之后啊，然后进烤炉进行固化。好，咱们进烤箱。你有病。好，兄弟们啊，这个就是咱们第2万只紫电球3代啊。然后呢，后边呢是咱们的新款钓竿，汉池即将上市的汉池 Max，看都是啊。好，兄弟们，咱们已经完成了2个目标了啊，然后还有最后一个目标啊，吃海鲜看美女啊，明天带兄弟们去啊。